大家好，哎呦，好冷哦！日本的冬天来了。然后让我惊奇的是呢，日本随着四季的变换呢，然后能捕获的海鲜也有点不一样，然后能采取的一些山珍海味呢，完全不一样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呢，来跟我来，你看，今天到了有俗称大阪的厨房的黑门市场。然后呢，就赶快让我们看看这黑门市场里面呢有什么冬天特有的山珍海味。走吧。其实黑门市场它每个季节呢都会有进不同的货物啊，所以你每个季节来呢都可以看到很多很有趣的东西。哎，你看，这个就是冬天特有的螃蟹，怎么样？看起来很新鲜，很好吃吧？哎呀呀呀，还在动。你看还活着呢，真新鲜。而且那个价格啊，一只只要2500日元，哎呦，这还挺便宜的呢。日本螃蟹种类实在太多了，我怎么看呢都是好吃。来看这脚啊，这么长，这也是日本螃蟹特有的种类。哎，来来来，看这日本冬天特有的高级香菇松茸，你看多大呀！它除了大之外呢，它有独特的香味。它尤其跟饭一起蒸着吃的话呢，有非常非常独特的那种菇类的味道。然后再看看还有什么有趣的东西。哎呦，你看看这个各式的海产，怎么样？可口吧，叫金木雕。哎呀，你看，真的是金木，它眼多大呀！你看，哎，你看那个螃蟹旁边那个章鱼，哎，有多大一只啊？看起来真可爱。哎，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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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大柚子太夸张，怎么这么大一颗啊？看，比我手还要大。这么大一盒，你看，跟我手比较起来，就知道它多大了。不过，因为它大呢，它的价钱加税呢4725，你有将近5000元。你要买草莓还是买螃蟹？我应该买螃蟹吧。我发现有个东西在游。而且好多哦，来来来，给我看，这个看，哎，近看太可爱了，啊，这也是冬天特有的河豚，你看看河豚，其实呢，仔细看一下它的脸啊，还挺丑。不过它丑的真的很可爱。我曾经在网络上看过资料啊，说是全日本80%的河豚都是在大阪被吃掉的。哎，太可爱了。哎，这要很价钱，一只要8500日元到13000日元，一只这么贵。而且大家应该都知道吧，河豚有毒啊，有毒还卖这么贵。不过说真的，我来日本4年啊，我到现在还没吃过河豚的，到底是什么样的味道？而且我不知道它到底可以做成什么样的料理。哎，刚好老板在这里，问他一下。すみません、ちょっとよろしいですか？いいですよ。はい、ちょっとフグについていろいろ聞きたい。